开箱婆罗洲，欢迎收听这一期的婆罗洲有话题。你好，我是美玲。你好，我是 Ivy。那目前呢，疫情还没有完全消退，变种病毒也变得越来越常见了。从之前是 Delta， 然后现在又有新的 Omicron， 甚至还有 Delta 和 Omicron 的混种病毒。对，但是呢，人们的生活还是要陆续的回归正常，学会和病毒共处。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呢，疫苗接种就成了人们的保护层，来减低感染率还有重症的几率。当然，随着疫苗研发的科技呢越来越发达，推出的疫苗可以涵盖的年龄范围也越来越广。那之前呢只是让18岁以上的成人接种嘛，后来就陆续开放让12岁到17岁的青少年接种。那今年呢，我们也有望为5到11岁，也就是12岁以下的低龄儿童来接种新冠疫苗。那低龄儿童如果要接种疫苗的话呢，有什么是需要我们特别去留意的部分呢？今天我们的节目呢就再次请来了我们的老朋友，每次谈到这个儿童疫苗啊接种的事项都一定要问他的，就是来自市屋医院小儿专科医生 Dr. 卓德福医生。医生你好。 Dr. 你好，新年快乐。新年快乐，主持人啊，听众朋友们大家好。也祝贺大家新年快乐。是，也希望说大家都平平安安哦，健健康康的。那今天就是邀请多多多来跟我们聊一聊关于12岁以下这个小朋友接种疫苗的事情了。就毕竟这个卫生总监啊，丹斯里诺西山就有说嘛，药品控制执法组 PBKD 呢就已经批准为年龄介于5岁到11岁的小朋友接种十威毫克的这样的一个辉瑞疫苗哦。那这款辉瑞疫苗的配方和我们成人接种的这个辉瑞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主持人你好。那在这里呢，我跟大家分享这个相片哈，看得到这个相片吗？看得清楚。那我现在想在这里，我想考一考这个我们主持人的这个涵养啊。你知道这个相片是什么吗？这相片很眼熟。我就给你。对，这个接种疫苗，那个在右上角的地方哦，你看得到那个他的名字吗？右上角看的不是很清楚哎，看的不清楚啊。Edward Jenner 哦 ，Edward Jenner 啊，那这个 Edward Jenner 他是在这个1796年的时候啊，我相信我们的这个主持人呢、他有听，你们都有听过这个种牛豆哈、我们的小学的课本。我的小学课本里面都有这个，都有这一篇文章了。我不知道现在的小朋友的课文里面有没有，不知道我们主持人有没有听过这个种牛豆的故事。如果没有的话，就希望就是多多多再带我们复习一下了哈，或者是让现在的小朋友也来认识一下。对，那在这个种牛豆呢，其实是就是这个 Edward Jenner， 他是一个英国这个大学的伦敦大学的这个医生哈、在这个两三百年前了、那这个医院呢目前还在。我像这个右上角的这个图像呢，就是从这个他目这个目前的 St. George's 伦敦大学里面照出来的相片。那在这个左上角的这个他为我们的小朋友啊，一个小朋友种这个牛豆啊，种牛豆，什么是种牛豆呢？其实这个就是一种病毒啦。然后那个时候呢、我们就有种的这个叫天花啊。我们的如果说我们的这个主持人听众朋友们如果有看这个武侠小说的话，历史小说的话，都会听过啊，以前的皇帝都躲不开这个被这个天花感染，甚至有一些夭折的这个故事嘛。那个时候呢怎么样就避免这个天花呢？那个时候他们就会拿这个触过天花的人这个衣服他们所用的这些衣物，不是再来然后给人家来穿。那个其实呢，这个就是一种非常被动性的一种免疫了。那他们在做什么？其实那些衣服上面当然都有这个病毒嘛。那个病毒我再给你穿的时候，就是把这个病毒传染给你。那只是说它的这个分量当然没有那么重，所以你在你的身体呢就会产生这个抗体，因为它分量不大，所以产生抗体。那希望是说你就会真的个病毒来的时候呢，你就会有这个抗体能够对抗这个病毒。听过这个故事吧？这个种天花那这个种天花，这个我们这个英国这个科学家呢，他就更进一步了啊，他就知道说，他就去这个触过这个天花的人呢，他就拿下他的一些身体的里面一些这个病毒了，就是这个样本，然后把它
把它这个消毒之后，然后把它注射到健康的啊，在这个图片里面就是这个健康的这个小 baby 身上。那其实呢，这个就是个种天花，其实就是把我们这英文叫 inoculations， 它就是把这个这个病毒注射到这个已经减弱了非常轻微的这个病毒啊、注射到这个皮肤下，让这个孩子呢也非常被动性的受到感染，可是这种感染呢是非常轻微的，那他的身体呢就会产生这个抗体，产生抗体，那真的病毒来的时候呢啊，他就不会发病，不会严重啊，甚至死亡，就可以避免了这个非常严重的问题。这个呢就是我们啊这个疫苗的老祖先啊，老祖宗这个 Edward Jenner。他之后呢，当然这两三百年下来，我们的科学进步，医生也聪明了一点啊，所以我们的这个啊没有在使用这种非常笨拙的方法，当然它带有一些危险性，因为它是属于一种活性的疫苗。那现在呢，我们就有灭活性的疫苗啊，还有其他的这个配这个 recombinant， 就是蛋白质的。那现在呢，去年呢，我们就有这个 messenger RNA 啊，这个信使核糖核酸的这种技术。那这个疫苗就这300年下来就越来就越进步了啊，所以当然越进步的同时间呢也越有效，也越有效的同时间呢也越安全。其实当我们在讲这个疫苗的时候，其实对很多医生来讲其实是很平常的，那对于我们这些小儿科医生来讲更是平常的那样哦。我们的主持人不知道你们还会记得你小时候去啊，爸爸妈妈带你们去注射疫苗，其实这些东西对我们儿科医生来讲都是一种家常便饭，只是说因为我们成人的世界啊，很多人都忘记了他小时候要带去打疫苗，还有那些没有孩子的哈，我们的年轻人如果还没有孩子的话，他可能对这种疫苗的就没有一种认识，没有一种经验，对他们就会产生一种很我们叫做害怕的心理，所以说大家才会觉得哦，什么大不了这么严重的事情要注射疫苗，疫苗注射了之后会怎么样会怎么样，就很多人云亦云。其实对我们儿科医生来讲，对年轻的爸爸妈妈有这个孩子的来讲，这些其实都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情，其实我们很多孩子都要经过这个过程去注射这个疫苗，只是说因为这个新冠病毒出现啊，它的严重性，所以说我们才有这个进一步的需要去注射这个疫苗。那当然我们在发展这个疫苗的过程中啊，一般上当然都是需要一些时间，然后我们在进行这个过程的时候都是由啊刚才我们所主持人所说的，由大人然后到这个到少年然后到小孩子，主要是因为我们需要一些时间来证实它的安全性以及它的这个有效性。是，那既然说到这个临床实验的重要性，当然前一阵子呢也跟 Dr. Dou 做过这样的一期访问哦，因为刚好呢关于到这个新冠疫苗啊，特别给小朋友要接种的这个新冠疫苗的临床实验呢，去年的时候也在马来西亚进行了。当然待会儿呢我们也是会请 Dr. Dou 来跟我们带我们跟进对最新的一个消息。不过在那之前，当然还是谢谢 Dr. Dou 刚刚的分享，让我们知道说原来这个疫苗最开始它是怎么样啊发起的哈，它的来源是的，它的历史的故事。那我们聊过了之后就回到刚刚的那个问题了，因为现在大家都很关心嘛，就知道说哎，这些小朋友现在是需要施打这个辉瑞疫苗啊，是新推出的叫做 community。 那到底这个 community Pfizer 跟我们啊成人接种的这个 Pfizer 是什么不一样？对，成分上有不一样吗？还是说只是单纯的剂量上面的不同而已呢？在这里呢，我在这里要跟纠正一点点哈，我们的主持人所说的新的疫苗其实不是新的疫苗哈，这个 COVID-19 呢，其实就是我们现在目前大人所使用的疫苗，其实它不新了，已经有将近2年的这个历史了。那这个现在我们的这个辉瑞呢，它在这个小朋友哈，这个12岁以下的呢，大概在去年的时候呢，去年1月、2月的时候，他们就开始进行了这个临床研究啊，在美国以及美洲的一些国家又开始进行了。那现在呢，他们在这个5到11岁哈，5到11岁的这个小朋友里面呢，他们所使用的分量呢是大概是这个少年12岁以上以至大人的1/3的分量。那为什么是三分之一呢？其实这些分量呢，很多时候不在于说
多少，有时候小朋友用的剂量反而还要大、哦 oh. 所以说不要以为说小朋友用的剂量一定是要比大人小。那不管怎么样，这些分量呢都是一些科学家在实验室里面以及在一些第一期临床研究里面所、试探了之后，他们觉得、这个分量会、有效以及安全。那当然这个分量，这些疫苗当然你用的越大、它当然它的反应越大，可能就越、一般上都会越有效，可是呢当然副作用也就越大、所以说就好像你、我们吃东西这样子啊，吃一点点都觉得很好吃，你吃多的话那问题就来了啊、可是你反胃想吐、所以说你饱得过头的时候你就反胃了。嗯嗯，所以我们一定要找一个适当的分量。所以说科学家在经过一些、实验室以及临床研究的过程中，他们就觉得三分之一，那在这个三分之一的分量给五到十一岁是适合的啊、它有足够能够提高足够的这个抗体，同时间呢它的副作用也可以接受啊、其实呢在这个他我们看到的这个他的医学报告里面呢，在这个他的副作用来讲，相对、即使用了三分之一啊、它的这个有效性还是跟大人的是一样的有效，它副作用呢反而是没有那么多，会发烧。那我们知道有些大人打了之后会发烧、它相对来讲就没有那么多会发烧，所以它副作用就比较好、比较少一点。 OK、是因为它的剂量比较少的关系嘛，那自然的它的这个反应就不会那么的强烈了。 OK、明白。那其实也蛮好奇，就是这些小朋友他们在接种了这两剂的这个 Pfizer 疫苗之后，会不需要接种 booster 呢？还是要看个人体质？那我建议我们的 Celeste 美玲哈，你应该要改行了，你应该当科学家了啊！为什么呢？因为这个问题呢，其实是很多的科学家，包括我都在问的啊。因为我们需要，就是说，所以说蔡医师才说起，我们需要一个临床实验。因为这些东西呢都不能凭空、不能凭我们的科学家、聪明的脑袋里面就想一下，哦，今天我们觉得应该要 booster， 明天他就去打 booster 了、科学的实验不是这样子的。科学的一个过程它需要做实验，它需要以理论的基础上来做一个实验、那现在呢其实各个国家都一直在、我们是非常多的这些科学家实验室都一直在进行这些研究、大家都想知道说、打完两剂之后啊、它可以有效性可以耐多久、然后需要 booster 的话需要多少剂的 booster。 所以这些东西其实呢，如果说科学家、如果美玲有兴趣的话，其实网上面也是有很多这方面的这个资料我们都可以去探讨的、很多国家都在进行这些研究。所以我现在不能回答你、小朋友打了两针之后需不需要 booster。 不过一般上以我们现在来看的话应该是需要。对啊、因为我们成人现在也就是也是要打第四针了嘛。对啊、第四针是其实呢还是有一些争议了，有一些国家就觉得需要、那有一些国家可能还觉得不需要。那需要我们需要一些时间来证实、需要一些临床研究来证实到底需要还不需要。毕竟需不需要不是我讲的算，或者是、某某科学家讲的算，而是必须要一个非常、非常确实的非常正规的科学研究团队、我的研究做了报告出来，我必须给其他的科学家来看、来批评、来评论、能够经得起这些评论考、评论跟这个讨论的这个科学证据才是证据。是需要大量的数据去 support 你的这个观点，这样的话才是能够坐实你的论点到底有没有效果、那刚刚我们其实讲到辉瑞疫苗给小朋友接种的这个辉瑞疫苗剂量上面稍微的有点不太一样，就用了我们成人的三分之一嘛。但是呢我们另一方面我们有看到好像科兴疫苗、针对小朋友的它的这个剂量就跟成人的几乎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就很好奇说科兴打在小朋友身上用的是跟成人一样的这个分量，然后辉瑞反而就比较少三分之一，这两者之间的差别我相信应该就是机制上面的不同吧，他们的疫苗机制。对，没有错的。现在目前呢，当然我刚才就说了我们的剂量要用多少不是某某科学家讲的算，而是这些一直反反复复的在这个实验室里面，在早期的第一期的研究里面进行的这个实验之后得出来的个结果。那辉瑞呢、Pfizer 呢，他们就决定了，他们在初期的研究，他们觉得说三分之一可行，
其实呢，这个 Pfizer 为什么是五到十一岁？那五岁以下怎么办？其实如果你有去看这个 Pfizer 他们的这个网站的话，他们其实他们的研究其实五岁以下也有做啊，只是呢三到五岁之间的那个剂量呢，他们也是用同样的分量，可是呢效果不是很好，所以说他没有正式推出。啊，他这个如果我们的听众朋友有兴趣的，可以上去他们那个 Pfizer 的这个网站去看。所以说三到五岁的时候他就 hold on 了，嗯，啊，因为他觉得他的分量他们算出来了，他们觉得对，他们拿去做实验，可是效果不是很好，嗯，所以说他们现在要重新再实验过一次，所以就延迟了。那科兴呢，为什么他们用同样的道理，然后在他们的这个中国的科学家们在这个初期的实验室里面，在这个初期的第一期研究里面，他们就用同样的分量，他们算出来它的抗体的反应很好，那同时间它的这个副作用也可以接受，就想说没有很严重，所以说当然我们要求的就是要用最少的分量给你有最少的这个副作用，可是效果是要最大的，所以说它符合了这些条件，让它我们这个科兴它才决定使用。那现在呢，我们现在在马来西亚还有在南非还有在这个菲律宾在进行这个第三期的研究，在给我们的小朋友三到十一岁使用这个同样的分量，是基于这个基础讲说它安全有效，副作用可以接受，这个前提之下我们现在使用这个同样的分量。那现在这个同样的分量是不是有效啊，我们这个抗体研究的时候是有效，可是真正的在这个应用在这个小朋友身上的时候，接下来的半年一年里面，它是不是真的有效，能够帮助避免这个孩子受感染，那就是我们现在在进行的。那我相信，我希望呢，我们的六个月一年之后，我们的成绩，我现在我可以回来跟我们的两位主持人说，哎，同样的分量有效安全，而且是经得起考验的。所以这个是需要一个过程的。是，所以像现在目前三到四岁，因为毕竟还需要更多的临床实验去支持这些理论嘛，所以像目前如果家里有小孩子，特别是可能新生儿三岁或者是就五岁以下的，这些家长可以如何更好的保护他们的孩子，避免他们受到这个新冠肺炎的感染？前提应该就是他们一定要打疫苗，当然了。对，哇，所以现在我们目前呢在这个以 Pfizer 来讲呢，在美国的 FDA 然后医药管制局已经是认可五到十五岁以上的可以打了啊。我刚才就说了五岁以下的还不行，因为他们研究还不是很成功，所以说还要需要更多的数据。那现在呢，这个科兴呢，就是以这个研究对象来讲的话呢，我们就可以三到十一岁啊。可是呢，在中国在智利，其实他们已经用了六个月以下。可是当然他们也有他们自己本身的一些研究的一个过程。那刚刚我们的主持人说怎么办，那些三岁在马来西亚比如说三岁以下的还不行，还不能打这个疫苗怎么办？当然我们要保护这个孩子，有第一个方法就是先天性的，我们的宝宝出生的时候其实我们的母亲都可以给他们一个先天性的保护层。不知道我们的主持人知道是什么吗？喝母乳吧。所以说我们才一直鼓励说还新生儿出生的时候一定要喝母乳，六个月完完全全只是单单靠母乳，其实他们就可以提供他们足够的营养以及他们足够的保护然后之后要给他们饮食一直到开，然后继续的给他喝母乳到两岁，所以母乳本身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保护体提供给我们的这个婴儿。当然除了这个之外呢，孩子呢基本上就是要避免避免跟人多的地方，去人多的地方，避免这个跟接触人多的这个保持我们家里的卫生，然后保持我们的家里的卫生避免这个受到感染。那刚刚聊了那么多，其实我们也知道说现在基本上也不用特别的担心说五岁以下的小朋友到底该怎么办，只要说大家都做好 SOP，然后当然也要相信母乳它一定会有发挥它一定程度的一个保护的作用。那我们来谈谈，如果说那一些没有办法打疫苗的小朋友是存在的吧？豆豆豆，
哇，其实不能打疫苗的孩子，其实是属于非常非常少数的哈。不管是这个 Pfizer 已经 approved 了，已经可以使用了，或者是在正在进行的这个科兴的疫苗，或者是其实我们还有很多其他的疫苗在其他国家进行研究的。不管是任何一个疫苗，孩子其实绝大多数都是可以注射这些疫苗的。哪一些孩子是一定不可以的啊？除非常非常少数，其中一个呢，就是这个孩子有这个非常非常严重的过敏的现象啊，就是对这个疫苗里面的成分哦，必须就想说这个孩子之前有接受过疫苗，其他的疫苗，然后这些疫苗呢使用的成分跟我们目前不管是科兴也好，还是这个 Pfizer 也好，里面的疫苗的成分是一样的。那种过敏现象是属于一种非常严重的，就是说呼吸困难啊，会昏迷啊，需要这个急诊室里面呼吸困啊，需要去接受治疗啊，甚至是进至 ICU，像这一类型的啊，这样子我们就说是的确他们是不可以使用啊，因为会影响他，这个影响到他的生命。那除了一些其他，可能我们父母会说，哎，那其他的一些敏感的，比如说。打完针之后，可能孩子会痒啊，打针的地方会痒啊，会肿啊，甚至有一些孩子可能稍微比较严重一点的，可能眼睛会肿啊，甚至皮肤会起麻啊，这个出疹啊，或者是可能有一些孩子可能就打了一下比较爱睡啊，其实这些都是可能的副作用。那如果我们的父母有这方面的担心的话，那应该是更要跟我们的医生谈，这样医生就可以在一个有准备的。这个心理之下来帮这个孩子注射这个疫苗，让他们能够万一真的有出现这些轻微的症状的话，这样医生也可以及时的处理。其实这些都不是不注射疫苗的原因。那第二种就是跟打针有关系呢，这个就跟疫苗没有什么关系。我们疫苗毕竟是注射的嘛。那你注射的时候呢，就把我们这个科兴的疫苗跟这个 Pfizer 的疫苗是注射到肌肉里面那有一些小朋友跟有一些大人一样，可能他们身体他们有一些疾病，我们叫血友病，就是 hemophilia 或者是他们的这个身体很容易出血他们的身体里面，比如说血小板很低呀。或者是他们缺乏了一些凝结性的这个血液的问题，那这些针注射下去的时候呢，可能会打到这个血小管非常非常小，一般上你啊我啊打下去，血小管给打到也没有什么问题可是这些小朋友呢，他可能就小朋友就会一直流血，在你的肌肉，在你的肌肉里面一直流血这样子的话呢，就当然就会造成了一些会伤害到这个生命，或者是会有一些。非常严重的一些问题，比如说他肌肉就会肿胀，就会流血不止。那这些小朋友呢，就跟大人一样我们就需要跟这个医生谈可能要调整一下，把他们的这个治疗水平要拉高，就是说让他们如果说血小板太低的话，那就血小板必须要拉高到一个程度安全的程度之后或者是如果有血友病的话，就必须要在得到控制之后。才能够给他这个注射这个疫苗，或者是采取其他的方法来注射，所以这些东西其他都的可方以法，分。那还比有如其说，他的方式吗？现在呢，我们就可能有一些，可能就可以，其实其他的方式都还在进行当中。老实说，我们现在明有一白。些疫苗，可能可以皮肤下注射，皮肤下注射的话，跟肌肉注射就比较没有那么的风险就没有那么大。那我们现在还有其他的疫苗开始，然后其他的国家正在进行一些疫苗，用口服啦，或者是喷这个鼻子啦。现在很多这些都还在进行，可是这个是一个我们的 option 所以这些东西都需要跟医生谈。那除了之外，其实我们没有很多其他的不应该注射这个疫苗的原因。最后一个呢，就是生病了。如果当天注射疫苗，当天你不舒服啊，这个人不舒服发啊，发烧烧啊，啊，或者是搞不好你是当天是 COVID 开始出现了那这些原因呢，当然我们就要延迟了。或者是你刚刚 COVID 中到，刚刚中到了 COVID 还没有恢复当然我们就会说延迟一段时间喽。
OK， 刚刚豆豆豆你讲到一个点，也是我们接下来要问的。你刚刚有说到，如果说他当天刚好，或者是那一段时间他刚好 COVID， OK， 他就患上了这个新冠，那他是比较不建议直接为他注射疫苗，这是为什么啊？OK， 原因很简单啊，如果今天是我现在有 COVID 的话，我们的主持人愿意跟我一起跟我一起见面吗？大家就保持一米距离啊，对啊，因为如果我们的小朋友如果说伤风感冒，第一啊，他如果那一天伤风感冒不舒服啊，当然我们就不要再给他注射一针，然后以及他已经不舒服了，你又再注射一针让他更不舒服嘛。是啊，所以这个是基于这个心理啦，不要雪上加霜啦啊。好，那第二个，如果说小朋友他真的可能是这个 COVID 的话啦，他可能没有什么症状，可是对我们的医护人员是就不恰当了，因为他就给我们的这个医护人员加重造成了这个不必要的这个风险。还有我们周围的因为你去打针的时候，毕竟还有会有其他的小朋友在，所以说避免这个小朋友传染给其他人。当然我就说万一他真的是有这个可疑的这个 COVID 症状的话，就延迟了不是因为他不可以打只是说我们要替别人考量。那他什么时候可以打呢？一般上就想说大概一个月之后。为什么还需要打？因为有些人问说，我已经中了 COVID 啦，我都有抗体了，保护层，我就有抗体了。可是我们现在知道这种抗体其实耐不久现在我们这个 Omicron， 我们大家可能也听过了 Omicron， 之前中过 Delta 的人 Omicron 来还是得会中因为我们这个 Omicron 它比较聪明，他这个躲过了这个疫苗，他找到漏洞，是啊，他找到漏洞，对，没有错这个就好像我们武侠小说里面的两个人在打架的时候找到对方的弱点，对，没有错。所以说我们这种自然的抗体其实我们都知道不耐久包括这次即使是在这个 Omicron 之前，我们都知道它不耐久，大概三个月左右，所以我们希望能够透过这个 vaccine 希望能够提供更持久的这种抗体。OK， 那在聊过了这么多关于 Pfizer 疫苗低龄儿童接种的这个计划还有一些需要考虑到的因素我们回来就聊一下之前我们刚访问过豆豆豆不久的关于这个科兴疫苗的临床试验嘛。对，想问一下豆豆豆目前这个临床试验进行到什么阶段了呢？有没有达到你们之前想要达到一个目标志愿者？因为当时你们是要收2000名志愿者对吗？所以距离在马来西亚，在马来西亚呢，我们现在目前是需要我们这个跟中国科兴的配合，我们马来西亚是要招收2000名这个儿童3到11岁来进行这个临床研究。那目前为止呢，我们是收集到1204名儿童，那我们还大概还需要800多个800人吧。所以说我们还是研究还在进行，我们还需要更多的这个父母认可这个研究的重要性来参与我们这个研究。那当地的反应怎么样？从刚开始到现在，有发现父母们的反应已经越来越能够支持、能够接受了吗？在沙拉越来讲呢，我必须说我非常非常的感到非常的庆幸。而且也非常骄傲我们的反应老实说在12月是挺不错的。那目前为止呢师屋已经有将近500名的这个儿童。美里医院呢也有超过300名的这个儿童参与了这个研究。那当然我们现在还有在这个沙巴的雅比，还有西马的吉隆坡、怡保、槟城，也有其他的这个医院和这个诊疗所在进行这些研究。那我们也希望说在这些沙巴的跟西马的这个父母们也可以积极的这个参与这个研究。是，那当然也要请豆豆豆可能要让我们的正在收听节目或收看我们 video 的这些父母们知道说这个临床实验大概什么时候你们会截止说不再招收任何的这些受试者呢？那我们的研究呢是从去年11月开始的。那我们现在呢还在进行当中，什么时候截止呢？就是我们什么时候收到
我们需要两千人了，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这个就可以停止。那我现在呢，我现在在我这个荧幕上面呢，我会 share screen 啊，这个我们的这个朋友可以如果说有兴趣的话，大家可以这个拨这个电话哈。好，这个时候正在收听节目的朋友可能不知道画面是什么，那其实可以直接上到我们 CD Plus Sarawa 的脸书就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的相关那边的号码。有，好，有了。OK， 来，这个就是我们现在目前马来西亚进行这个研究的这个几所这个医院跟这个这个诊所跟医院哈。所以说，如果有兴趣的朋友呢，都可以透过这些电话跟。当地的这个医院或者是诊所联络。OK，这个时候就马上就是 screenshot 截图，OK 截图，或者是可以去仔细看看邻近的医院是哪一间，然后就拨打他的电话号码。是的。那其实这个实验也是非常重要了，因为接下来我们能不能够顺利的让这些儿童接种的这些疫苗呢，其实就是需要这些临床试验来去支持和证明这些理论是可行的。那最后针对这些如果他们想要让自己的孩子去接受这个临床试验，不晓得豆豆豆有没有什么想要叮咛父母的吗？如果他们想要让孩子去当然我们这个是毕竟我们是做这个研究可是我必须要在这里澄清一点我们做研究不是拿孩子来实验因为这个是有分别的很多父母呢就会对我们这个研究会有一种误解，因为我们做研究呢，我们是在一个非常安全可控制的情况之下进行的，因为我们需要收集这些数据，所以说那个父母如果有兴趣的话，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必须要跟医生谈明白我们真的需要，因为我们也需要，我们做这个研究呢，我们也不会乱收人的如果我们的美玲跟那个 Ivy， 如果你们愿意来的话，首先你的条件是必须你要有孩子你的孩子必须是3到11岁，我们也不符合这个年龄所以说我们必须要符合首先，而且我们也要知道你们这两个即使是你们真的有孩子了，我们也要知道你会不会明白因为我们有一些这个有一些实验的程序需要你们跟从我们也需要你孩子打完针之后你需要回家去帮我们观察孩子，如果我不能相信我对你不能相信你我所交代的事情的话，我也不敢让你参与这个这个研究而且免得扰乱结果对或者当然我也要知道说你们是不是真的有心能够去 commit 因为我们的研究毕竟是一年的时间，所以这一年的时间里面你至少必须要跟我们配合你不能像今天跟我交朋友明天就跟我谈分手如果是这么样子的话，我们的研究就会弄到一团糟对孩子来讲也是很危险的，所以我们必须要能够确认这个父母是可靠的，是可以明白我们整个实验的过程。所以说这些父母呢，他们在这个跟我们的医生谈的时候呢，他就必须要明白整个过程他们有什么问题他就要提出来，然后跟这个医生配合好，明白了之后呢才会我们才会招入然后才会纳入我们的这个实验。好的那听了豆豆豆的这一段分享，我相信大家就可以对这样的一个临床实验呢就多了很多的信心，知道说这其实是一个非常严肃而且严谨的一个实验也希望说大家要认真看待了那来到节目的最后在跟豆豆豆 say 再见之前呢，想替我们正在收听节目的朋友可能多问几句，就是说如果家里有5岁以下的小朋友因为没有办法接种疫苗嘛，可能在听了那么多还是觉得很恐慌，还是很担心自己的小朋友会面对到外面你知道有那么多变种病毒的一个侵害，那你有什么特别的话或者是有鼓励的话想对他们说的吗？首先第一呢就是如果我们的这个5岁的这个孩子虽然我本身现在在进行这个科兴可是对我们医生来讲的话，不管什么疫苗，只要是说我们的这个，尤其是马来西亚政府认可的疫苗，都是受过非常严谨的认可之下。所以当我们的疫苗出来的时候，那我们的父母就应该第一时间去报名。那一般上都会透过学校或者是透过这个当地的卫生局去报名，去参与去参加这个给孩子注射这个疫苗不要人云亦云。如果父母有问题任何问题的话，
去跟当地的医生讨论跟他们问清楚之后给孩子注射疫苗，千万不要人云亦云，也千万不要在这个网上面有很多这些不确实的相信这些不确实的这个资料这些资讯。那第二呢第二很多父母可能就会说，哎，我的孩子还没有注射疫苗，疫苗政府也还没有出来，那现在孩子小朋友要开学了，对我来讲小朋友还是得要去上课，因为我们的这个孩子啊在这两年里面真的是失去了很多。我在这里我想跟大家可能再分享一张图片。我们这两年我们的孩子就是看得到相片吗？有了，看到了。有了，你看我们的这个，我们如果说我们的爸爸妈妈是还在谈恋爱的时候，可能开始的时候戴着口罩谈恋爱，然后接下来就结婚了，然后带着小孩子生的孩子出生的时候还是戴着口罩，然后去学校的还是戴着口罩，所以毕业的时候还是戴着口罩。所以我们的这两年我们的孩子是说失去了很多。对，没有错，新冠的确是一个相当可怕的一种疾病，可是我们也必须要衡量小朋友所失去的。所以说小朋友是需要接受教育，因为他们需要发展，他们需要学习，他们需要游乐。所以说其实现在我们目前因为我们在上个月嘛这个我们的这个覆盖率还挺好的，所以很多人这个接种疫苗了，所以说对这个保护上面老实说是有一定的程度。那小朋友呢去学校我是觉得应该要去，当然学校方面有很多这个 SOP 有这个做标准作业程序需要进行，那我们自己的小朋友呢也要教训练他们这个卫生的概念洗手洗的你要洗手要洗的对戴口罩，那尽量小朋友除了上课的时间我们就尽量不要让孩子出去这个在这个咖啡店吃东西，小朋友带出去玩对我来讲没什么，口罩戴保持一个距离我们的这个病毒毕竟是不会透过空气散布传播的，所以说去孩子游乐运动也是非常重要的，保持一个健康的身体非常重要。那怎样保持健康的身体，就是要运动你把一只老虎关在笼子里面不让它跑的话，这老虎就是病猫来的，也会很虚弱的病猫就变成病猫了所以说孩子需要运动，但孩子当然吃的要健康我所谓的健康不是那个胖嘟嘟的健康我们的孩子太多这个肥胖营养要均衡营养要均衡这个是叫健壮不是那种胖嘟嘟的我们的小朋友如果是属于肥胖的那是非常不健康的，所以饮食要吃健康蔬菜水果要多吃这个高脂肪的高淀粉的高糖的这些食物就要少吃，所以这样子保持健康的身体我们的孩子才能够跟这个病毒对抗。那在这个疫苗来之前呢，希望他们都可以比较安稳的度过他们所学习的这个时间。好哇，那听了这个豆豆豆的这段分享之后，我相信在看我们的这个视频在收听我们节目的朋友呢，都多多少少都有了一些概念然后也知道该怎么样好好的保护家里的这个小朋友。就像刚刚豆豆豆说的，其实我们现在真的就每一个人包括小朋友包括大人，我们都要学习跟病毒共存。对，我们现在这一两年我们要让这个病毒完全消失于这个世界上，可能短期内是有一点太过天真了，太过乐观吗？对，有点太过理想了所以我们能够做的就是保护好自己。对，那在病毒都围绕的情况下，要怎么样尽量的不要跟它有太多的一个接触，是，还有就是有一个健康的生活作息也是非常重要的。好的，那今天呢还是非常谢谢书医院小儿专科医生卓德福豆豆豆带给我们的分享，想说下次有机会的话继续请你来节目聊聊咯。谢谢豆豆豆，谢谢大家。